各位弟兄姊妹平安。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题目，很抱歉，国雄又是跟随基督。我想我们蒙召成为基督徒，就是一生。怎么没有？下一章。做一个跟随基督的人。感谢主，我们教会已经有许多人动起来，为的是要领人归主。但是特别要注意的就是，不是领人来归向你、追随你自己，而是领人去跟随基督。对我们传道人讲，也是一个很大的诱惑。有时候会领人来跟随我们，而不是跟随基督。要跟随基督，需要有信心。用信而顺服的心规划我们的一生。跟随基督不是就是短时间的，而是一生的工作。那你就能够经历主所应许的丰盛的生命，而且借着这个过程，让你的信心更加的坚定。这个我们就想所说的信上加信。我们刚刚所读的经文，众人拥挤要听耶稣讲道，在革尼撒勒湖边。现在很多人也是拥挤要听名嘴名传道讲道，但是忘记了，光听到还是没有用。但是很多人只要去听去记。我们来看革尼撒勒湖边是在加利利海的西北。其实加利利海有3个名字，一个是加利利湖，一个是提比利亚海，一个是革尼撒勒海。那个地方土地很肥沃，很肥沃。我有去过那个地方，那个地方是耶稣曾经在那边讲道的地方。耶稣请彼得把船稍微推向那个湖，这样就成了一个天然的露天的剧场，这样也不会受到众人的拥挤。我们看到主耶稣，他就开完了以后，他就吩咐西门开到水深之处下网打鱼。那彼得他就依从他的话去做了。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什么叫水深之处。你要知道，我们一般白天的时候，温度渐渐上升的时候，鱼就会往湖水深的地方游。所以在水深的地方，鱼也比较多。但是在水深的地方也比较危险。我们大家都有去过碧潭的经验，在我们年轻的时候到碧潭，很多人喜欢到那边划船，其实那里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地方。碧潭不少淹死了多少年轻人跟情侣，是不是？稍微有一点风吹的时候就很危险。我们也是一样。彼得他们大部分都是在湖的沿岸捕鱼，他们捕不到鱼，主说你们开到水深之处。我们也是喜欢在比较安全舒适的地方，就是所谓的 comfort zone。在我们教会非常 comfortable， 有没有？我们很喜欢在我们教会取暖，有没有？但是主也要呼召我们，就像呼召国雄跟如美一样，到水深之处，到客家庄那里去。主要我们像他呼召亚伯拉罕一样，离开本地本族父家，往基督要我们去的地方。开拓教会也是水深之处。我下个礼拜会为我以前的陆家的同工按摩。他本来很正常、很健康，但不晓得怎么搞的，他跌了一跤，结果就变成残障。他结婚的对象一个弟兄也是残障，但是他们没有气馁，他们去读神学，然后在他们住的社区开拓教会，水深之处，实在是很不简单。创启事工也是水深之处。我记得我在新加坡读书的时候，读神学的时候，
有一次有带领一大堆的属灵的书籍到大陆去，是要带到西安的，给西安交大的一个团契。那个时候，属灵的书籍在大陆非常缺乏，带了一大包，其实心里也不是很愿意，但是好，主要我做我就做。进关的时候没有受到检查，当我从广州要搭飞机去西安的时候，他叫我打开我的行李，那么高，一打开，第一本焦元年写的《基督生平》，我说这下惨了，怎么办？但是很奇妙的事情发生了，那个检查的官员居然没有说半句话，说走开，你可以走了。我就想，哇，感谢神，神有保护我，虽然是水深之处，因为如果被他扣留，不晓得会惹上什么样的麻烦。我就想，哇，这个可能是那个人本身就是基督徒，或者是他的亲戚也是基督徒。你要经过水深之处，就像耶稣亚带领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一样。那时候约旦的河水已经满过岸边了，我们也那个耶稣亚叫他们要过约旦河，当然心里也是很害怕。但是当祭司带着约柜脚一踏入约旦河的时候，那水就开了，那就是信心。有时候我们太害怕、太胆怯，就没有办法经历我们的神到现在还是活着，他所说的话一句也不落空。所以到水深之处需要冒险，但是我发觉有些基督徒他因为太胆怯、太胆小，他不敢冒险走出那个 comfort zone， 所以他就没有办法扩张他的境界，也没有办法经历神。戴德生在150年前创立中国内地会，他们所服侍的对象都是中国的内地非常落后、非常贫穷、非常不卫生、非常危险的地方。他们有些同工也在那边牺牲生命。然后他说：“我们为神所摆上的，若完全谈不上冒险，我们也就不需要信心了。”我想他讲这句话是有很深刻的意思。我们常常想到，哇，这个很危险，我们就不动了，我们就说再祷告看看了。丘吉尔他是一个很勇敢的人，所以他在2战的时候，能够带领英国打败德国对英伦三岛的进侵。他年轻的时候，他是一个记者，在南非洲的内战的时候，他也是出生入死，甚至被抓了，他又从波尔人的手中逃出来。因为他的勇敢，所以赢得很大的声望跟大家的支持，以后就带领英国来打赢2战。他说，勇气是人类最重要的一个特质。假如有了勇气，人类其他的特质自然也就具备了。注意哈，神给我们有很多的 potential， 但是当我们太软弱、太胆怯的时候，神给我们那个潜能就不会出现。你需要靠勇气，让这些特质能够显现出来、呈现出来。他说：“你若想尝试一下勇者的滋味，一定要像个真正的勇者一样，豁出全部的力量去行动。这时，你的恐惧的心理就会变成勇猛果敢所取代。”我想他讲这句话是有意义的，而且他就是这样的一个人。我们来看彼得，他以行动来回应主对他说的话。他把船开到水深之处，虽然彼得他是职业的渔夫，但是他顺从主的话，他也下网打鱼。因着他的行动，他的顺服，他看到一个神迹，
就是我们刚刚所读的经文。我们来读：他们下了网，就圈住许多鱼，网险些裂开，便招呼那只船上的同伴来帮助。他们就来把鱼装满了2只船，甚至船要沉下去。所以因为他肯顺服主对他的带领，结果就满载而归。我想我们也是一样，主要让我们过丰盛的生命，但是我们扪心自问，你的生命丰盛吗？你认识主那么多年，你跟随主那么多年，你的生命丰盛吗？我们的生命所以不丰盛，是因为我们太胆怯，我们不肯付出，不肯冒险，不肯用信心走上主要我们走的道路。我们在这里，因为彼得因着信来认识主，你看他这里有2件事情。他因着信耶稣基督的话，认识基督他是神，是圣洁公义的神，他也看到他是一个罪人。所以信仰本身是一个很微妙的，你用信心来跟随主，帮助你更加的认识神，也帮助你更加的认识你自己。当你更加的认识神的时候，你会更加的谦卑。你不认识神的时候，你都是骄傲自大、自以为是的。所以信服神是个关键，信服神是个关键。信是表示信任，你对一个人尊敬，你就信任他；你对一个人不尊敬，你就不信任他。我们现在的社会缺少信任感。我们现在接到一个电话，我们就想，这个到底是不是诈骗集团？我们都不敢随便。还有电脑跑出来的东西，网络跑出来的东西，我们都不敢随便去按，因为按下去可能就上当了。但是虽然在那么大家觉得危机四伏的时代，还是有人被骗。最近有一个以前的中研院的副院长，他是历史学的博士，被骗了1000多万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信是我们这个世代最缺乏的。我们来读这段经文来：人非有信，就不能得神的喜悦，因为到神面前来的，必须信有神，且信他赏赐那寻求他的人。所以我们要信神，他是爱我们的神，他叫我们做的事是要为我们好。你信，你就去行，这样你就蒙神的喜悦，你向他祈求，他就赏赐给你。所以信很重要。信带来行动，带来信任。那在希伯来书11章那里又讲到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是未见之事的确据。我们要怎么样认识这位看不见的神？你信，你就看得见。他所应许的好像是虚的，你用信心去行，就变成实的。那你就能够信上加信。那奥古斯丁他就把这句话用很简单的一句话来解释，我觉得非常好。他就是说，信仰就是相信我们所未见到的，而这种信仰的结果是看见我们所相信的，很奥妙。我们也看到很多人，他认真来跟随主，认真来信靠主，他的信心越来越坚定，越来越坚定。我们好好来看，我们教会也是有这样的一些弟兄姊妹，我们可以从他们的身上学到信心的功课。在约翰福音13章17节，我们一起来读：你们既知道这事，若是去行，就有福了。好，我已经讲了很多次，我们听了很多道，我们知道生命之道，但是你如果没有去行道，你就不能够蒙神的祝福。所以我把这段经文知行福。你知，你听到之后，你要去行，要去实践，内化你的信仰，活出来，那你就蒙神的祝福。在路加福音最后那一段，
我们来读，他的伙伴西比泰的儿子雅各、约翰也是这样。耶稣对西门说：“不要怕，从今以后你要得人了。”他们把2只船拢了岸，就撇下所有的，跟从了耶稣。耶稣先让他看到，遵从他的话可以让他满载而归。他接下来就跟他讲，更重要的、更大的祝福，你要得人如得鱼，但是前提是撇下所有的来跟随基督。撇下所有，并不表示你要离开你的职业，离开你的家庭。我们要怎么样来得人如得鱼？你在家里，你可以跟随主。家是最重要的一个地方。你在家里，你怎样活，你的亲属受感动，就会来跟随主。昨天晚上有一个姊妹，她事实上已经退休，开始在服侍。她做到讲座教授，她请我来主持她的一个按牧礼拜。她跟我讲她的见证。她说她在40年前，她在北一女读书的时候，有一个非常残障很严重的一个姊妹带领她信耶稣。从那时候开始，她认真跟随主。40年之后，她带领她的亲属49位信耶稣。49位，哇！我听的实在是太感动了。我本来有一点犹豫，到底要不要为她主持按牧。听了她的见证，我就说我一定要来为你按牧，因为我们在家里，大家最清楚我们是什么样的人。我们的家人不信，他会觉得你是不是一个假冒为善的人？所以你为了要让家人信主，你在家里好好做基督徒，好好来跟随主，你的家人更多信主，你的家就更蒙福，你的家就像天堂一样。阿们。好，我们撇下一切的跟随主，在专业上也可以跟随主。今天早上我收到一个 email， 是一对医生，2个夫妻都是医生写过来的。他们在台湾拿到医师执照，又到美国留学拿到 PhD， 有段时间在台湾工作。最近他们到费城去读 Westminster 神学院，夫妻2个写来的信里面要为他的先生祷告。为什么？他还有3篇的科学的论文还要完成，一方面读神学。在台湾的医疗界也是一样，在医疗界愿意在医疗界为主做见证的，虽然基督徒不多，不管是护理人员，不管是医生，他们在台湾的医疗界都占有举足轻重的位置，因为他们愿意跟随主。你在退休还可以跟随主。我们现在觉得80-90岁还是很年轻，所以我比较喜欢说他现在是90 year young， 90 year young。我们好好把握我们退休的时间，你就能够像老骥伏枥，志在千里。你一定不会太孤单，你不会觉得你是一个可怜的孤独老人，不会一天到晚抱怨你的儿子、孙子、女儿不来看你。你也可以全职来跟随主，放下专业，全职侍奉，这个都是可以做到的。但是马丁路德他说，你要逃避做传道，像逃避地狱的火一样。无论你有多大的学问，如果没有神的呼召，千万不要做传道。国雄，你已经太晚了。为什么他要讲这句话？传道是众矢之的，你知道吗？毛泽东讲一句话：枪打出头鸟。你不要以为传道拿着麦克风很拽，是很危险的一个工作。一定要有神的呼召，你才能够承受各种箭头。我要讲1-2个见证。魏特林在抗日战争的时候在南京，他是美国的一个宣教士，在中国做教育的工作。
在1912年到中国宣教。1937中日战争爆发，金陵女子学院奉命前往成都，魏特林却毅然留守并担任代理校长，所以他愿意留守在水深之处。你知道战争是很残酷的，很多宣教士在战争的时候牺牲生命。那时候满布战争阴霾的南京，很多外国人愿意留，很少有外国人愿意留守。美国大使馆也在南京，警告滞留南京的美国公民，要他们赶紧撤离。但是魏姊妹坚持留守金陵女子学院。1937年11月，日军已经开始包围南京，魏姊妹主动提出将金陵女子学院作为难民安全区的建议。10月13号，日军攻陷南京，对手无寸铁的中国人进行惨无人道的奸杀杀抢。目睹日军的受刑，魏姊妹把校园腾出，改为收容妇孺的难民所。其实那时候也是很危险，为什么？虽然他们成立一个安全区，是没有经过国际公法承认的，日军可以随便进去把人拉出来。在12月15号，他就收容1万多名妇孺。日军也多次进到金陵女子学院收捕妇女，要强奸这些妇女。他还要为了保护他们而受到侮辱。那时候，南京国际安全区的主席是一个纳粹党，是一个德国人，叫做 John Robert。他写怎么样来描述这位魏姊妹？他说，她像抱窝的老母鸡，带小鸡那样保护着它们。那这个图就是南京大屠杀博物馆他们为她造的一个铜像，像一个母鸡带小鸡一样。但是她因为长期目睹日军残酷的受刑，很大的刺激，长期劳累，就患了重度忧郁症。1940年回国，在1941年5月14号就自杀了。这也是战争的一个牺牲者。我就想到圣经一句话：人为朋友舍命，人的爱心没有比这个更大的。在水深之处会遇到很大的危险。另外一个人张纯如，他是台湾到美国一对学者教授的女儿，她是 ABC American Born Chinese， 在美国长大，研究历史，她研究南京大屠杀的历史，挖掘很多资料，看了她也得到重度忧郁症，结果也是开枪自杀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当你接触那些资料，你就会不会想到说，居然人会变成野兽那么野蛮。他死前说什么话？他说：“假如我有10个完整的生命，我会全部献给中国。”他的铜像现在还树立在现在的南京师大，以前的金陵女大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当你愿意走在水深之处，我想共产党还愿意把一个宣教师的像留在他们的校园，你可以知道说他所带出来的影响力有多大。来，我在这里跟各位分享我一个老朋友，他的名字叫做蔡茂堂。他跟我差不多同年，他从台大医学院毕业第1名，在台大当完总住院医师，因为恒春基督教医院荷兰的宣教士要把这个工作移交给中国人，找不到本土的医生，所以他就放弃在台大医院精神科升迁的机会，回应上帝的呼召，到乡下当医生。他那时候要去的时候，台大医院的精神科的教授一直跟他讲说：“你们可以下去，你那么优秀，我愿意把我的位置让给你。”有2个教授，一个是佛教徒的正教授，
然后林信郎是那时候是副教授，他是一个基督徒。他说林信郎跟他讲说，我愿意到马街去当医生，我把我的位置给你，请你不要下去。他还是下去了，开到水深之处。所以他甘心到恒基当乡下医生，以后担任陆家传道会的总干事，又去读神学，又到芝加哥的 Trinity 三一神学院读了一个博士学位。他在海内外帮助很多很多的人。过去10年在台北和平长老教会当主任牧师。2013年，他这个和平长老教会用3.2亿盖了一个很漂亮的礼拜堂。盖完之后，他马上宣布我要退休，让年轻人来接。他要去哪里？上个月，他的交接典礼，他要到东石教会，又到水深之处，到东石，台湾的一个海边。我们看到，当你愿意进入水深之处，愿意服侍神，我可以向你保证，你的一生是湖北满意的。我跟各位讲，你有感动就做到见主面，不要一时心血来潮要做，受到一点挫折就不干了，这样你没有办法经历神。所以我想鼓励弟兄姊妹用一生来跟随主。这段经文也是我常行引用的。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心也未曾想到的。然后最后我用几分钟再跟各位讲到，我们要开始来推动3人行的同才门训。David Watson 他讲到说，做主门徒的意思是认识基督，爱他，信靠他，对他委身。我们用3人同才，就是时间比较容易控制，地点比较容易控制，甲乙丙3个人都是平等的，基督是他们的主，一起来跟随基督。所以3人行不会产生结党的现象，因为你如果跟随主，绝对不会结党。你跟基督结党就不会结党，对不对？你跟人结党就结党，有没有？好，然后户尔他讲，现在教会危机的核心是什么？产品或者是果子出了问题。明年要在中原大学的华府大会，主题是什么？以门徒导向的海外宣教。这个名字是很奇怪，因为宣教本身就要栽培门徒，他也要把门徒导向拉出来，表示我们的宣教都没有注意栽培门徒，所以教会就产生很多的问题。所以门徒训练是刻意以爱的关系为基础，以是彼此守望的关系。3个人比较容易建立关系，用爱为基础，彼此守望。不管你是谁，我们互相守望，因为我们都是很危险的，我们容易陷入软弱跟试探的里面。它的优点是什么？生命在同侪的关系成长，避免上对下的阶层关系，避免知识导向的疏离感。它的核心价值是什么？3人都愿意彼此敞开。我常讲说，我们教会很多人，我们在这边有些3、4人，那个谁啊，达群不见了，有几十点在这里，但是你要想想，我们大部分都是怎么样熟悉的陌生人，是不是？我们不是很彼此认识。借着这样，我们可以彼此敞开，增加我们的认识。我们以3人谈话以分享神的话语为主，而不是道长缩短、言不及义，说一些八卦，这样反而是伤害你的灵性，得罪神。3人一开始就要透过立约来彼此委身。它的功能还原。你接受了门徒的训练，你就有能力带领其他人做门徒，建立亲密关系，因深度的信任而营造出改变生命的土壤。守望，在爱中以真理影响他人的生命。
融入圣经的信息，最后属灵的操练，导致我们跟基督的关系越来越亲密，养成忽视他人的习惯。你要知道，要能够踏出去忽视他人，都很不容易的。你要先在你的灵里面的操练足够成熟，才做得到。我们希望在下个月下旬6月下旬开始实施，先分成5组，每组3人，弟兄和弟兄，姐妹和姐妹。请小组长跟执事先参加，完成后评估，再各自组织一个3人小组，继续带下去。我们要采用的是郁汉清牧师的一本书，我觉得非常好。它是唤醒平信徒长成耶稣的身量，一共有12课，作为彼此造就的参考。然后我再介绍最后一个人，就是影响蔡茂堂很深的彰化基督教医院的一个院长，叫做蓝大弼医生，我们叫做小蓝医生啊。他是一个谦君子，他影响生命影响很多，他是跟随主的人，因为蔡茂堂受到他很深的影响，他大学毕业以后，他就去找蓝医生，希望能够像蓝医生一样去做神经科医师。没想到他告诉蔡茂堂说：“你不要因为我是神经科医师就自愿当神经科医师，你应该祷告上帝，请上帝带领你的决定。”哇，他实在是非常有智慧、非常了不起的人。我们的文化说，有人来拜师，先跪下，是不是？他没有去找上帝，所以他去找他不久，他就回国了。但蔡茂堂他自愿做当时最冷门的精神科，没想到以后精神科变成很热门，他又从很热门又变成很冷门，去当牧师。但是他成为许多人的祝福。所以我想我们要跟随基督，也要去领人跟随基督。我想不能够只有5分钟的热度，遇到困难就不做了。我常常说，好，我们要做到底，阿们。你要做深思熟虑，做到底，不然你就不要做一生的工作。我现在接触到很多30-40年、40-50年跟随主的，他们的一生想起来都是非常丰盛的。我们进入这个年纪，现在已经在盘点我们的一生了。你知道，在盘点，盘点我的一生是不是丰富的，是不是值得的，是不是值得感恩的？你们现在还有机会，认真的来跟随主，用勇气克服各种困难，用柔和谦卑、顺服的心坚持到底。你就能够营造湖北满意的一生，而且将来你一定会对你的决定感恩，而且不致虚度这一生，也一定不会后悔。我们一起来唱我们今天的回应诗歌。